却善歌，世事不古风俗，便名利二字，把人阐释农工商，遍地串求名求利不一般。也有出仕为官宦，也有务农做庄田，也有寒窗读书卷，也有学艺度时间，也有设法生意做，也有坐着赚银钱，也有富贵任意的，也有贫贱没吃穿，也有先富后贫贱，也有先贫后做官，也有家贫心性善，也有富贵无善缘，也有家业自己创，也有浪子败家园，也有聪明伶俐汉，也有丑陋蠢愚顽，也有官寡有遭难，也有父母儿孙去，也有修身将性练，也有作恶巧生端，也有盗贼学拐骗，也有乐善好施钱，也有妓女入娼院，也有真女找公干，也有求名发牵绊，也有求财散外边，也有前善后不善，也有天恶后的闲，贫富贵贱难尽叹善恶报，应说不完今生荣华，前生善今生受罪，前世冤祸福无门，有人间为善不报，作恶眼安犯手底，心田善君子纵贫不怨天，要做长命莫行短，要求子贤心要端，为善罪了行方便，修身为本古圣贤，光阴一去今难换，过了一天少一天，有钱积得快，行善富贵能享几多年，孝悌忠信是良善，礼义廉耻要学全，读书种田是正干，酒色财气不可贪，酒是毒药，将性乱色是钢刀，此心甘千里求财，命由闲好气，伤身后悔难，饮酒不醉头一件，见色不迷是因无意之财，莫强占忍气吞声最为限，杜康造酒把人乱与恶止，酒真圣贤留下作怀，心不乱留下贤名万古传，范公的才广行善，父子用心睡一田，公益同聚，家不三百事，吃亏学忍宽，纵然不能学古圣，存心正直子安然，莫把良心坏半点，暗示亏心难瞒天，人生在世直直算，哪过三万六千天，今夜脱鞋放一晚不定，明日穿不穿，奉劝世人早看待有钱积的种，福前世间有等于昧汉，一生不肯结善缘，贪心不过意难满，有了八百想一千，有了一千想一万，积攒银钱将他拴，总是心想难满愿，为求富贵把恶天积的富贵不行善，好比浮云空中悬，大厦千间难尽占夜眠，只用八尺宽任你精米有些大，每日能是几多餐，任你家财有万贯难免不进鬼门关，任你衣服有千件死后何曾件件穿，富快死后穿绸缎，好坟好墓好墓官，任你件件都被办，死生总要到黄泉，花棺彩样都好看，土地埋人都一般，儿女零钱空积垫罪资总是自己担，儿女难替罪半点，不怕你家有银钱一两阻隔难会灭，望乡台上不能言，阎王最喜良善判众为判官，不要钱藏朝衣品不行善，阴曹地府不论官，纵然富贵不贫贱，岂能买通地府官，人生再是如住殿临死难带半文钱，空手去到阎王殿善恶功过算一番，为善转生为官换作恶因律不容宽，男性魅已弯双眼，大趁小道上钓竿抛洒米泥油锅炼丹可引书上刀山，不孝父母把出殿逆杀女婴抽心肝，淫人妻女让魔逆咒骂公婆割舌尖，粗人争送刀割胆喝，风冒雨来雷电砸杀，耕牛便衣全污秽自制包而攒，群水伴火心刺见匡人，钱财变处还阴曹，罪满轮回转后世孽苦更无边，六处本是人来变六道轮回，古今传阴司受罪未曾满而栽阳间败家园，家产好似冰箱翻，又嫖又赌又吸烟赌嫖，嚼咬他全占毒气减寿断香烟，为人在世不行善，子孙不好是枉然恶资，倒头把账算是职业司法律言，奉劝世人早行善，莫到临头后悔拿皇天罪席，改过汉人能悔过天神欢，百恶一善能改免亡人，早早回心田趁此三寸气被断浅末误了好机关，得个人生莫看见，前世修了五百年发放投生，将人便叫人体贴古圣贤，听见至教未上款讯息，教子学良贤耕读二字浅末慢中后传教万万年，诸恶莫作快行善，好人头上有晴天，君子固穷心，不辨时指皇天令眼欢，此段言语虽俗浅若人一重是神仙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